好，我是黄小鱼。现在早上8点半吧，我刚过完澡，然后现在嗓子好疼啊，我不知道是感冒了还是上火了，有10来天了吧，也没有好。我在网上查说孕妇最好不要吃药，我去买点梨子，回去搞点冰糖，先炖着喝一下，看有没有效果。到水果店了，我进去找一下梨子。炖那个冰糖是这个梨子吗？嗯，这个梨子是吧？我梨子买回来了，再去把它洗一洗，切块。加了点盐，放搓一下。这个壶平时都是用来煮开水喝的，家里有个炖盅，但是炖盅比这个炖的慢一些，就用这个养生壶炖，炖的快一点。我买了这种黄的老冰糖，再去接点水来。我梨子水煮好了，煮了差不多1个半小时吧，闻着还蛮香的。等一下添着喝。给我婆婆搞一碗，我吃一碗给她一碗。炖的挺嫩的，看。尝一下味道，看好不好吃。看看炖的好嫩呢，一放嘴里去就化了。我昨天晚上疼的，一晚上都基本上没怎么睡觉，喉咙太疼了，疼的都睡不着。明天再去炖一会吃。我婆婆在做饭，马上就能吃饭了。我肚子好饿，就先吃个这个垫一下。好了，那今天视频就这样了，我们下次再见了。喜欢我就点个关注，点个赞吧，拜拜。